记者陈新于新北报道，新北市长朱立伦今天早上出席综伟工业新建厂房的上梁典礼，入场时受到热烈欢迎。朱立伦表示，自己年底就要失业，至于未来要做什么工作，仍在思考中。谢谢董事长林建祥交代，大家给我一点温暖、安慰的掌声。年营业额11亿元的塑胶射出厂商综伟工业在树林工业区新建新厂，斥资6亿元新建地下2层、地上5层的厂房，预计将创造100个就业机会。今天举行上梁祈福典礼，预计明年4月完工。朱立伦更大赞综伟工业是新北市的隐形冠军。新北市政府经济发展局表示，综伟工业是新北市代表性的国际级厂商，生产 iPhone 系列手机保护壳、消防器具、工具把手等客制化产品，也不断朝工业 4.0 的方向努力。因信节能全自动化射出成型机、 3D 逆向工程扫描仪器、金属 3D 列印机等精良设备，用料品质高，更拥有近 100% 的超高制成良率。经发局表示，新北市今年成立智慧制造服务团，协助制造业厂商将产线升级，走向智慧制造，往工业 4.0 方向进行转型。综伟工业正是计划的示范厂商。